嗨，各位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要来讲的是尼康 EM，然后我有尼康 EM，这个是海外版的，还有一台尼康 EM，这个是日本国内版的，然后我还有它的卷片马达，这一支尼康 MD1，这个是尼康 EM 的专属卷片马达。那你说到传统的尼康单反最典型的形象大概是 FN2 啦、F2 或者是 F3 这一类的。然后这些相机给它感觉就是它的机体非常坚固，造型呢方正阳刚，非常强调纯手动的硬派操作感，几乎呢就是专为男人而创造的相机。尽管到了 DSLR 的时代呢，依然保有这样的气味。那我们今天要聊的呢是尼康传统单反中唯一的小可爱，它在日本的昵称就叫做 Little Nikon。自从 Olympus 推出了 OM1 之后呢，在整个这个相机圈呢，吹起了一种紧凑型单反的旋风。尼康一开始是发愿要造一台比 Pentax M1 还要小的单反，于是呢，尼康 EM 就诞生了。但是呢，它还是没有比 Pentax M1 还要小。我认为它的小呢，不只在于它的体积跟重量，更体现在它的简单易用。虽然是入门级的定位，耐用性啦、机能绝对不如中高阶的型号，但是 EM 呢，绝对是当年尼康用心推出的作品，绝对不是了无新意、粗制滥造的次等产品。那除了 Little Nikon 这个绰号之外呢，它还有一个噱头，就是它是旗舰机尼康 F3 的姐妹机。大家都知道这个高规的尼康单反，它的外观都是由这个意大利设计公司乔治亚罗他们所跨到的。像尼康相机的这个红色 DNA 呢，就是得自于他们这一家公司的设计。F3 是尼康第一架与乔治亚罗合作的旗舰机，但事实上呢 ，EM 呢才是第一架与乔治亚罗合作的产品。两个时间点非常接近。EM 它虽然先完成，但是它主要是销海外，在日本呢，它是跟 F3 一起上市，都是算是第一批由乔治亚罗所代工跻身时尚的机器。然后在日本国内同时推出。仔细玩味 EM 的外观时尚确实有点不一样。它的军舰部的造型设计以及这个圆润的机身线条的确跟尼康阳刚的日式工业风格确实有点不一样。确实呢，有那么一点羊骚味。据说当年为了拓展女性市场还有出彩机的计划，但是呢，最终呢只有黑色问世。外壳主要是塑胶，但是它的内部支架仍然是金属的。我认为呢，这个上盖右侧的这个火控区的布局呢，是EM它的精华所在。它大胆的拿掉快门速度转盘，只有精简的这个 B 快门，还有机械1/90秒，还有这个 Auto。那这个绿色 Auto 档位指的就是光圈先决模式。简单的说呢 ，EM 就是一台只用光圈先决拍照的单反。那基本上呢，我觉得它这台相机呢，就是把单反傻瓜化、便利化的一种概念。那 EM 的快门钮呢，它就位于过片杆的转轴上方。这样的设计呢，看似跟它的姐妹机 F3 是一样的，但是事实上呢 ，EM 的过片杆总成是非常独特的哦。各位，我们仔细看一下就会发现，它这个过片杆跟过片轴并不共轴，这个与大家所熟悉的单反很不一样。各位看，如果说是 FN2 的话，过片杆就是过片轴嘛，但是 EM 呢，它把过片杆设计在我们的过片轴跟链轮之间。那也因为这样特殊的设计呢 ，EM 呢，它可以一点一点的分段上弦。那我们过片的这个拨杆呢，各位可以看到它有折叠那是因为它这边的空间太小，所以才设计成这种中折式的。因为如此这般的设计，它实现了过片轴的轴心位置，它就落在整个上盖右侧的中央，就是快门钮恰当好的位置，所以它就把快门钮、快门模式转盘，通通共轴整合在一起。它大概就是台北火车站三铁共构的概念。各位看一下，这个快门钮几乎就是个火控区域的宇宙的中心，形成一个非常简洁漂亮的火控区，非常的酷。然而呢，这样的设计呢，无疑是冒着是整个机构复杂化的巨大风险，争议不小所以尼康后来呢，没有人这样搞。这样的设计呢，据说是当时的工程师他个人的坚持，他打破尼康一成不变的保守配置。所以到底是设计理想比较重要，还是产品的稳定性重要呢？这个有时还真的很难取得一个平衡像有些太放任工程师搞创意的公司，可能因此而收掉。尼康当年在推 EM 的时候是非常认真的，他为 EM 呢推出了同样具备价格竞争力的 Series E 镜头，就是E 系列镜头。那这一批镜头呢和 EM 一样它的外壳主要都是塑胶的。那一般来说，它的整体品质呢逊于 Nikon。
同样都是尼康 F 卡口啦，所以对于要追求功能以及质感的朋友呢，当然我们是会避开这些镜头。那如果是以收藏把玩的角度来看的话，跟 EM 一起收呢，绝对是经典绝配。这一颗50 1.8，我刚好有一颗 Nikon 的50 1.8啊，我喜欢这种镜头，就是类似饼干镜这种薄的啊。各位可以看到啊，这个 Nikon 的更重很多，而且呢它也更厚，然后制造也更扎实。那据说啦，我也不确定，因为这个我也比较不懂。据说呢 Nikon 的它是双镀膜的，那这个只有单镀膜。结构的素质啊，跟镜片的素质呢，Nikon 呢都是比这个1系列的都还要好。就是这个好处呢，就是比较轻便，比较小巧，然后跟 EM 搭起来就是穿整套的感觉。尼康出过了好几代的豪华大旗舰机哦，但是呢，最傻瓜、最简单的 Little Nikon 呢，就永远只有 EM 这一台。哦，就我玩过的单反呢，它的傻瓜程度呢，仅次于这一台 Konica 的 FP1 Program。跟 EM 相比哦，这个 FP1 堪称终极傻瓜单反。它呢只有这个 P 模式可以用，你看就只有关机跟开机的差别而已。而且它的 P 模式真的非常的荒谬可笑，就是它的快门只会设置在 2.8、5.6 跟11这3个档位而已。所以就算你装上 1.4 大光圈呢，它也只会开 2.8 拍照。非常奇葩的一台单眼相机啊 ，Konica FP1。所以 EM 呢，它还保有了光圈景深的控制权。简单干脆，还是保有可玩性啊。现在来补充一些，如果要购入 EM 要注意的一些事情啊。之前有提到 EM 它其实有国内版跟海外版，这个是海外版，然后这个是日本国内版，这一台是海外版啊，这个是日本国内版。这2台我没有拆开来看了，所以我真的不晓得里面有没有不一样。但是很明显，我们可以看出来是它的外观有些不同。最容易辨识的特征就是，比如说这个电池 check 钮，还有这个曝光补偿钮都是蓝色的，国内版呢都是银色的。啊，再来就是蒙皮的部分，各位可以看一下海外版的。海外版的皮呢比较平，那日本国内版的这个蒙皮呢就跟很常见的那些尼康是一样的，这种类似什么荔枝皮那种，摸起来比较粗，比较防滑。而海外版呢，比较像那个皮衣啊、皮革那种感觉，我觉得比较特殊，比较贵气一点。再来就是妥善率的问题，毕竟是比较入门级的机器啊，有一定几率的问题。在意它的功能的话，最好能够实机测试啊。如果没有办法，只能透过网络上购买的话，那也要慎选店家，就是它有提供功能保固的。如果买回来要拍照的话，机器呢最好是要整理过，最基本就是它的海绵嘛。这一台就是有换过的，那这一台呢都已经秃掉了，像这一台都糊起来，全部都要清理一下，要换上新的啊。全部换完感觉就很爽。同样的，我也有制作关于尼康 EM 的基本操作介绍哦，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点选来看。拜拜。